再次倒地拼抢，哎，变成摔跤比赛了。接下来两位要做的是在中线，两位面对面站，我先会说一些其他的口令，两位要根据我的口令来做动作。当我说篮球的时候，谁先抢到地上的篮球，谁就自动的成为进攻方，谁先进球就是第一名了。对于这场比赛，我对自己是100%有信心的。要比赛肯定要分胜负，一胜负你就不想输，可能拼晕倒了我也要拼下来。下蹲，下蹲，小碎步，左手摸右肩，右手摸右肩，摸耳朵，撩头发，帅的撩头发。篮球，篮球。进攻方洪明浩开始进攻，这是一个非常消耗经理人体力的比赛。洪明浩不断的试探变向，欧豪犯规，他自己摔的，来先推的，欧豪犯规，洪明浩罚球，洪明浩请罚球，如果罚不进的话开始下一轮。哪有艾贝？哪有艾贝？哪有艾贝？好，哎，欧豪声波防守成功防住。两位，第二轮准备。摸眉毛，摸眼睛，摸肩膀，跑碎步，摸左膝盖。叉腰，篮球，再次倒地拼抢，哎，变成摔跤比赛了。这一刻，两人付出了灵魂的拼搏，摔跤比赛了。这一刻，这样抢是抢不完的。欧豪拿到，开始进攻。欧豪顺势突破，转身又把对方给怼倒了，但这次没投进，是吧？天哪，你们两个好认真啊！太拼了，两位经理人太拼了。对于篮球，我是认真的，所以不管是面临任何的比赛，哪怕只能为球队获取一点点小小的利益，我都会去争取，我都会拼尽我的所有。准备，小碎步可以先倒起来。很帅的撩头发，对对方眨眼，篮球，哇，这个快，哎，突破，转身勾，两人对抗非常的激烈。加油！文哥，你要喊口令一次吗？我喊，但是我不可能像你那么坏啊。那你好好喊一次，我们听听。看一下他的笑容。接下来，请听郭艾伦的口令：三、二、一，篮球。哎，这够直接的啊！郭导这命令太直接了。比赛结束，恭喜侯明浩获胜。两位都超棒。这世界很酷。